我画画了，知阳啊，啊，你知阳了吗？这棵树好靓啊，我觉得要画一啲树啊。今日呢棵树好靓啊，啲树要好多唔同颜色。系，冇错。你妈妈以前有没有，就是安排你学画画，还是你看她画就已经？在学习呀、啊，我以前是读美术的，我爸爸画画也很好。很久没有跟他见面喂，他很风趣。谁风趣啊？爸爸，傻爸。我爸。哎呦，可爱了。哈哈哈，啊，哎呦，可爱了。酱油啊，酱油，没有哎，算了，我用他的粉了。